十分访谈，我们今天来谈本地婚礼习俗的演变。结婚是人生大事，那么筹办婚礼呢，其实是个细致然后又繁琐的过程。不仅是要照顾夫妻之间的诉求和理想，还要照顾到两家人所属籍贯的婚庆习俗，是不简单的。没错，这个时代的变迁，还有一场冠病疫情啊，也给本地的婚礼带来了什么样的变化或改变呢？而到底年轻人在办婚礼的时候，是否还遵守着传统礼俗呢？今天我们就来请两位嘉宾和我们一起来探讨。首先要欢迎的是新月社科大学中文部客座讲师宇维成博士和民俗学家董农正先生，欢迎两位。两位嘉宾，你们好。好，谢谢大家好。你们好。大家好。是我们近期看到有新人选择在这个麦当劳快餐店啊，甚至是亚坤咖啡店，还有祖屋楼下的咖啡店举办婚礼啊。是的。宇博士，您认为呢？这是否是在某一个程度上是体现了年轻人他渐渐的看淡，或者是他去看淡了这个婚礼的仪式感呢？谢谢主持人呢。我觉得这个话题是非常有趣的。我也观察到啊，现在就是说很多的这个年轻人呢，他可能会选一些在肯德基啊，在阿坤啊咖啡店这些地方举办婚礼啊。我个人就觉得啊，可能这个年轻人呢，现在有这些所谓的一些趋势啊，可能恰恰相反的凸显出我们这个年轻人呢，非常注意这个婚礼的仪式感。为什么这么说啊？因为现在这个时代，我觉得很多人都很喜欢追求这个追求突破这个个性啊，所以在以往的一些例子当中啊，可能我们也会看到有一些年轻人选择的婚礼的布置形式可能是用黑色的，甚至有一些所谓的一些殡葬业者，他们在拍这些婚纱照的时候呢，可能还选择跟这些棺材合拍等等，都已经打破了这个我们所谓的这些传统的这些禁忌啊。甚至也有一些年轻人呢，在办一些婚礼仪式的时候呢，可能花了很多钱，从国外订了很多很多的花来打造这个现场。所以我是觉得如果说有新人在这些本地的这些品牌啊，一些咖啡店啊等等啊举办婚礼啊，我觉得这个在我看来，我觉得这个是在追求一种突破，一种凸显个性。相反的，可能更加的意味着这个年轻人呢，非常注意这个婚礼的仪式感，可是呢，他们又不想遵循这种传统的，可能就是看起来年轻人可能感觉非常一般的这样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情景了。所以我是觉得说，只要双方男女双方还有家长家庭同意的话，我觉得这种这样的在这些地方举行这些婚礼的仪式，我觉得也是一个很有新鲜，也是很有趣的一个现象啊，这是我的个人观察。那么以标新立异的方式来办婚礼，董先生，您认为这是否代表着本地年轻一代已经没有像以往那么注重结婚的传统习俗呢？哪些习俗又已经是渐渐被淘汰了？我个人的观察是有还是真的是有的，年轻人基本上比较不重视以往的传统的结婚习俗，原因之一是其实不是年轻人不遵循这个传统的结婚习俗，是因为他们其实并不懂得传统的婚姻习俗应该是怎么样的。那么说到现在的社会，比如说以前我们老一辈的人办婚礼的话，都是由父母辈在办，所以父母辈在办的意思就是父母亲出钱。可是现在年轻人办婚礼的话，不需要父母亲出钱，是他们自己出钱，就变成了他们想怎么样就怎么样。那这样的话，肯定是越来越离古习俗越来越远了。比如说有一些习俗，比如说在迎亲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步骤，很多人都忘记了，就是新郎去把新娘接出门的时候，在接出门之前必须要向新娘的父母亲敬茶，很多人没有做到这一点。那么很多人没做到这一点的原因，也就是男方那边会质疑，为什么先敬女方，不是男方大，然后男方先敬了才敬女方吗？他们忘记了这个传统习俗是，其实是在你接新娘的时候，是向新娘的父母敬的茶，是感恩茶，感谢新娘的父母把新娘养到这么好，这么漂亮，然后嫁给你。这个是一个感恩的茶，那如果没有敬这个茶的话，也就是说你并不感激这个，那这种感恩的这种心态没有的话呢，
这个习俗就会不见掉。有些传统还是必须要保留下来的。那么在本地呢，不同的籍贯通婚呢已经是常见的哦。这个婚俗呢，这个婚俗也是互相的影响到的。宇博士，哪些常见的习俗是最能够体现在这种现象当中呢？谢谢主持人。我是觉得啊，现在首先我们在这个在新加坡年轻的一代啊，我们对这个方言群的这个所谓的籍贯的隔阂啊，不是那么的讲究啊。但是很多习俗呢，基本上呢就是从这个所谓的老一辈，然后呢他可能去教育这个年轻人应该要怎么做这样。那回答这个主持人的问题啊，就是讲到说这个不同的方言群啊，虽然有不同的交融，好像比如说我是广东人，然后跟福建人等等，所以我相信现在很多家长在给这个年轻人在准备这个婚礼的时候呢，一般我相信他们都会去查阅一些相关的一些不同籍贯的不同方言群的一些习俗了。但是我觉得在不同籍贯的这个方言群，他们在交融的过程当中啊，有一些习俗是共同的。举个例子，可能我们会很讲究这个送大礼，然后呢还有一些譬如说跟这个父母亲跟长辈敬茶，还有呢等新娘进来的时候呢，可能就有一个所谓的过火盆这样的一个仪式，然后新娘回到了这个男方的这个家庭的时候，等到第三天的时候呢，就有所谓的回门的这个仪式了。所以我是觉得现在的年轻人可能对这个，首先对这个方言习惯的这个观念可能不是那么的有隔阂，所以呢很多时候就是可能双方父母还有双方的，尤其这个新郎跟新娘在讨论这个婚礼仪式的时候呢，可能就会用他们的方式来决定应该怎么进行。甚至我们也知道有很多现在年轻人可能更简单，追求更直接的，就直接去旅行结婚啊。所以我是觉得各种婚礼的这个习俗都好啊，如果是按照现在我们这个所谓的传统的话，这些不同的籍贯，他们的送大礼啊，对父母的敬茶、护火盆，还有结婚几天以后呢，他们回去娘家等等啊，我觉得这些都是不同籍贯的这个华人当中呢有共同的这样的一个现象了，这是我观察到的。宇博士提到了这个过大礼，这是对许多本地华人来说婚俗中必不可少的这个仪式之一。请问董先生哦，到底过大礼的含义是什么呢？那些物品啊，背后蕴含了哪些寓意啊？过大礼哦，过大礼。过大礼这三个字，其实在过大礼之前，以前的习俗是有一个过小礼的。过小礼的，我们说就是好像去买一样东西，但这样说是不太正确。就是我们去买一样东西，我们必须要下一个定，那个叫过小礼。那过大礼的话，就是说我确定要娶你家的你家的女儿了，所以我把大礼过来，这是大的礼。那过大礼里面，过大礼，我们说不同的籍贯有不同的这个过大礼方式。可是呢，所有的过大礼都是从周礼那边演变过来的。如果我们以周礼的里面的内容的话，有几样东西是必然要出现的。比如说第一个就是布帛就是布匹，因为在周朝那个时候呢是没有金属的货币。他们是以布来作为货币，所以布呢就是钱，那所以这个也叫做彩礼。那布匹里面除了布匹呢，一定要有鹿的皮。鹿皮的话，鹿是跟官鹿的鹿是同等意思的，所以代表说财路啊、官运啊会很通啊。那还有呢，是鲤鱼，要一双鲤鱼啊，代表新人能够享个鱼水之欢啊，吉庆有余，而且是阴阳和合啊。那还有龙凤喜饼，代表阴阳和合。那还有一定有喜果啊，喜果里面呢一定有桂圆、荔枝、栗子、红枣，这些都有意思。比如说桂圆是代表富贵圆满啊，荔枝的话呢是立刻生孩子啊，还有呢红枣就是希望你早生贵子。那还有石榴是多子的意思，还有柿子的话是必生儿子啊。从这点也看得出以前的人是重男轻女的哈。那苹果平安啊，还有藕的话呢，我们有一句话说藕断丝连嘛，藕断了之后它还是连着，代表说这个新人的这个情意绵绵永远不会分开。
还有要送鸭蛋、鸡蛋，而且要送100颗哦，100个就是鸭蛋、鸡蛋上面要印上一个金的金字哈、哦，代表说会生孩子，而且100个就是代表百子千孙。还有一个东西，现在的人有常用到，就是子孙桶啊。以前子孙桶是不是一个桶，是一个盆，一个盆是古时候的社会是洗澡的一种东西，可是现在把它变成了子孙桶，就是用痰盂来代替。那痰盂那边代替里面必须要放洗果，刚才讲的各种的洗果的含义在里面。有一些呢是放的筷子，筷子的话就是代表说希望新人呢快快生孩子。当然这些习俗、那还有送、你说。那、还有送 猪腿跟羊腿，那个这猪腿跟羊腿呢不是送给女方的哦，是女方拿的，要送给谁？要送给媒人，因为古时候有句话说，媒人跑断腿，送你猪羊腿，就是这个意思了，就以腿补腿啊。是一连串的物品，其实都只有一个目的，希望这对新人的爱情可以长长久久。然后重点就是早生贵子。没错，我们谢谢两位嘉宾，谢谢两位嘉宾和我们分享，谢谢。谢谢。患上失智症之后，生活反而更加的积极。广告过后，看澳大利亚一名老人如何推动社区中心开展各项活动，帮助其他同病相怜的患者，将爱和温暖传递给更多需要支持的人。